好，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 AliPress 和 Messenger 的一个产品交互。我们看一下，首先到主页，然后点击 Messenger， 点击开始。这个时候它会进入我们的欢迎页，然后给我们展示它现有的功能，有图片搜索、最近联系人还有订单状态。我们来体验一下它的图片搜索功能。打开了相机，然后呢拍了一张手机发送给他。这个时候他会给我们返回找到了一些商品，看，我们看一下商品的一个结果。然后呢下面它有 change category 以及退出，那么我们可以选择图片搜索的一个类目，然后又给我们返回了新的结果，然后退出图片搜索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查询订单状态的功能，把订单信息返回，点击联系卖家。这个时候呢它会进行一个自动登录，直接可以跟卖家进行在网页里面的一个在线的即时沟通。我们看一下，好，你看 auto login， 然后打开了买家的联系信息。然后我们再体验一下它的一个客服功能，比如说我们发送 hello， 然后呢它给我们说你现在需要什么服务，如果需要一服务请按一，然后否则呢请按二，这样的一个产品和交互体验。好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觉得这个案例对你有启发和有帮助的话呢，记得帮忙点赞分享。